350米后到达目的地。前面300米就到达了这个 4S 店，这个 4S 店是离我们家最近的一个 4S 店，也是我们当时提车的这个 4S 店。唉，想不到去年也是12月27号吧，27号拿的车，1年时间还不到，或者出现这个刹车问题了。我觉得这个刹车问题还是挺吓人的，所以必须得好好的检查一下。即将到达目的地。到了。哦，好吓人！哎呦！维修部。我们刚才跟接待的人员说了你这个车的问题，说了打个电话，他就去安排技师去了，去衔接去了。我们在这等，看看我们行李全部绑好了，正准备出发的，问这个车又跑到 4S 店来了。修车师傅试车，看看是什么毛病。今天上午用的时候啊，跑到正协来回，从家里到正协的话，来回7、8公里都没有点事。就是啊，就是它是突然出现这种情况的，刹车，嘎嘎嘎响打齿轮的声音是突然出现的，知道吧？那你这么试又没有点事了，是不是真的像别人网友那样说的，一启动了就会好了？现在这个师傅在给试车，师傅试的时候呢，他又不响了，很奇怪不？刚才我陪这个4S 店的技师出去试了一下车子，开了好大一圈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你说奇不奇怪？我也在试车的途中也拍了视频，是师傅开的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然后我们 H9的全国区现在就在大会诊，说这个问题，说这个车的问题。现在这个技师在用电脑仪器在排查有什么哪个码出错了吧？现在。2个师傅在检查。现在这个师傅检查了半个小时，但是还没有发现任何问题。说了，我问他了，然后用仪器也检查了，也没有发现问题，暂时没有发现问题啊。然后这个音响的话，我们在新疆的时候也出现过一次，但是第2天就没有了。但是这一次确实也蛮吓人。新疆那次的声音比较小，这次的声音太大了。师傅还在检查，没有发现问题。师傅说没有发现问题。刚才检查了没有发现问题，然后给的建议是就这么开着吧，边看边观察，边开边观察。如果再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在市区的话就尽量别熄火，一直开到 4S 店也别熄火，让师傅继续试车。如果在荒郊野外的话，再出现这种情况，然后就熄火，间隔时间稍微长一点，再次启动，就是这样走。我们还是计划准备往海南出发，第1站是韶关，起码今天赶不到了。